为什么有些人睡觉会打呼噜？在深度睡眠时，人体全身的肌肉都松弛下来了，睡觉的时候挂在喉咙的小舌头就会倒在嗓子眼上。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用口呼吸，进出的空气量会比用鼻子呼吸时大得多，空气来回冲击它，就会使它产生震动，形成呼噜呼噜的鼾声了。一般情况下，老人、用口呼吸的人和肥胖的人更容易打呼噜。你知道吗？有些人呼噜声能够达到90分贝，跟摩托车发动时的声音一样大。好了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小知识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